我不知道是什么维修工艺啊，反正这种工艺不可取。这个发动机呢，本来是可以修的，我们打开以后呢，本来也是准备修，只需要更换这样一套修理包。整个发动机的所有的胶圈、油封，不管是低压的、高压的，还有包括这种高压的油封，一套全是有的，以及更换中间的这个活塞。这个活塞呢，就是这个地方的活塞。有2个胶圈啊，一个低压胶圈，一个高压胶圈。但是拆开以后呢，眨眼了。来看一下这个轴，你看，之前我不知道是什么维修工艺啊，反正这种工艺不可取。因为奔驰的所有的164251，就是奔驰的 GL 车系列的一个车型，还包括 R350啊，早期的所有带这种液压方向机的车辆呢。它这边的油封啊，就是齿条这边的这个油封，这个高压油封，如果你要对它进行更换，那么必须要把中间的这个活塞啊，就是起助力的中间的这个活塞必须先要取掉。这两边呢是液压缸，这边加压以后呢，把方向机往这边推啊，往这边助力，这边加压呢往这边推，这边进行助力。这2个地方啊是进入的油道，活塞呢刚好就在中间，就在它的中间。这边加压以后呢，推过来，这边加压往这边推，麻烦就必须要把这个东西取掉了。很多国产的方向机呢，它这个地方齿条，它的宽度啊，跟这个轴它的直径是相等的，油封可以通过这边直接把它取下来，维修就比较方便。但是这一款不一样，我不知道上次哪个大哥修这个方向机是为了省事还是啥情况，还不知道有这个东西可以单换。然后装上去以后呢，我们有一个专用工具啊，把它往下压啊，就可以跟原车一样的把它铆接在这个地方啊，不需要高温去进行焊接。因为像这种一看的话，多半是我们说的压糊焊这种方式来进行焊接。你看，整个活塞本体已经发蓝了，高温以后呢，那么就会产生2种结果。来看这些地方拉了，已经拉缸拉伤了。看到没有？一旦拉伤形变以后呢，就会导致我们的活塞在中间它不密封，有可能打方向一边重一边轻，或者方向会变重，导致维修失败。以及这个车呢，你看在使用的过程当中啊，这个防震刹车器坏了，坏掉以后，那么我们说水分啊、沙粒就会进入这两边，进去以后呢，就会污染这个活塞杆。这个活塞杆，这个车已经拉伤了，上面有很多小道子，你看很多小道子已经拉伤了，很多小道子。所以这个方向机，我只有摁着头皮跟客户沟通，最好是把它换了，因为需要换这根轴啊。我一直在说啊，如果需要换这根轴，那么维修成本就比较高啊。建议买一个原拆的方向机来进行维修啊，价格也贵不了多少。买一个原拆的方向机跟买这根轴，它的差异不是很大。买过来以后呢，按照我们的工艺全部检体以后，还是把这一套给它换掉啊。需要检测好的就是所有的这根轴，它的我们说它的垂直度、它的圆度啊、活塞、齿条这些地方没有异常磨损，这个齿条没有异常磨损。如果异常磨损的话，可能会产生间隙、打方向异响啊。把这些轴承把它换掉，防震罩换掉。像这种修出来以后啊，先做保价的一个测试，那么正常情况用3-5年也没有问题啊。但是这个车宣告失败，不能再维修。